说好一辈子在一起，哦哦，这是最美的印记，想一辈子把你捧手心。其实我委曲求全住在这边第十天，吃点好的，同甘共甜，另一半。哦你是不是不想我走？只要一辈子和你一起，宝贝，你快说，快说你爱我，说一辈子都跟我走，抱紧我，请不要走，就请你点点头，点头就跟我走。泽仁，泽仁，啊，防尘，他只是普通人，放他走，放他走。他是无辜的，放他走。要怪就怪范泽瑞，认识他是你倒霉。我对你非常失望。拜托你清醒一点好不好？你再怎么喜欢他，但他只把你当成是他的儿子，他永远看都不会是你。像你这种笨蛋，你看着你他妈就只有我。你为什么那么喜欢陈毅？不知道了，我们一起长大，在管我，在骂我，那你最照顾我。反正我就喜欢他啦，喜欢到我觉得我可以替他去死。不管此刻的我们多么遥远，我要去一个拥有你的明天。